嗨，欢迎回来，我是驴子。华硕啊，华硕又出酷东西啦！而且我自己已经用了好一阵子，还蛮推荐大家可以看看这期节目。而且我相信大部分的朋友应该不知道它是什么，就是我手上这台华硕新出的活氧水杀菌机。华硕的在讲什么？华硕居然也跨足了居家环境健康领域了吗？没错，这个系列就叫做 PureGo， 主要专注在智慧家庭应用。而我们今天介绍的这款就是 PureGo 系列的 OW100 活氧水杀菌机。特别的地方有两个：第一，安装非常简单，一般人不用额外工具就能完成；第二，安装好之后，你的水龙头就会流出源源不绝的活氧水，而活氧水其实就是 O3， 也就是臭氧。当浓度够之后，产生的臭氧水就有 99.9% 的杀菌能力。所以只要透过这台机器，就可以源源不绝的把空气中的 O2 氧气制造成 O3 臭氧水。换句话说啊，它没有任何的耗材，只要这一台机器本体就能够持续的产生。那臭氧水可以干嘛呢？其实很多专业场所早就已经在用臭氧水了，像是医疗场景、高级餐厅、饭店，都是很早就采用臭氧水制造机的地方。例如拿来清洗器材、餐具、生鲜食材等等等。而华硕这台的定位就很明显嘛，就是让活氧水机好安装，体积小，更容易可以走入家庭。打开水龙头就有源源不绝的杀菌水啊，瞬间很多地方都可以用得上啊，像是拿来拖地、漱口、帮小孩洗手、宠物除臭都有用。所以究竟我们这阵子以来的活氧水机使用体验如何呢？一起来看看吧。好，我相信你各位应该大部分是比较不熟悉活氧水机到底可以干嘛的，所以不如我先来说我的使用情境到底哪些地方可以派得上用场。我觉得可以分成3大类：第一，日常清洁；第二，环境清洁；第三，生鲜蔬果清洗。第一个日常清洁，我觉得就很直观嘛，像是你回家一定会洗个手，对，相较起用清水洗手，活氧水机有 99.9% 的杀菌效果，肯定是更安心的。又或者是手可能不知道摸到什么东西，想稍微冲一下，那有些人可能会比较懒，可能不想去弄湿肥皂，然后再搓，然后慢慢冲掉。活氧水机这时候就很适合了。不过除此之外，你不只可以拿来洗手，拿它来刷牙、洗杯子、冲一下杯子，炒菜前冲一下锅铲、锅子都很好用。还有一个切菜板也很适合，因为其实用它是完全无感的，反正就是把水龙头打开就是杀菌水嘛。加上我们团队的微信，它的手用清洁液就很容易发痒过敏，所以吸收乳都会特别挑一下。那自从工作室装了之后，他就很爱用活氧水机去洗手，所以我觉得家里有小朋友拿来洗手也很适合，要不然你要抓它来搓泡泡，有时候也不是那么简单。第二，环境清洁，还是很直观嘛。你要拿来拖地、洗抹布，尤其是有毛小孩或是小朋友的家庭，拖地的时候可能没有那么喜欢用清洁液，东摸摸西舔舔在所难免，所以拿活氧水来擦地也 OK。不过要注意的是，活氧水的效果是会随时间消失的，建议装完水就马上用。又或者是像我们这种科技懒人，扫地机器人的水箱就是直接装活氧水，然后像是我们有买洗地机嘛，也是直接装活氧水。还有一个地方是蛮有感的，就是我们工作室会有狗狗来做客，然后大狗的脚又比较有味道，用活氧水去擦，味道是真的比较容易去掉，而且也比较不会有闷闷发臭的感觉。第三，那就是生鲜蔬果的清洗，这个在很多餐厅、饭店是比较常见的，除了拿来洗蔬菜、洗水果有杀菌效果之外，根据华硕的测试，也可以分解 75% 的农药残留。还有一个情境是他们爱用的，那就是拿来洗鱼为什么呢？根据官方引述的文献报道，海鲜在上岸之后，普遍的总生菌数大约是100到1000个。又以常见的长盐弧菌来说，每12到18分钟就可以繁殖1倍。那我们简单来算个数学，如果原本有10只长盐弧菌，每13分钟会翻倍，那在经过4个小时之后，总共是几只呢？答案是262万多只，从10只到262万，其实只过了4个小时啊。那有在逛市场的朋友就知道，就算写着现捞2个字，那也已经是好几个小时之后的事了。所以用活氧水洗海鲜再拿去冰，就可以有效的让存放的状况比较好，也比较不会有异味。根据实验，用活氧水洗过的生鲜，大多都可以拉长到1倍甚至2倍的存放时间。我这边可以分享一个例子，那就是洗碗后的水槽难免会有些残渣，而下水管大家应该不会天天清理嘛，难免会有一些异味。而自从用了活氧水机之后，我自己体感这些残渣好像没有那么有味道了当然啦，污垢还是要用手去清，但至少闻到异味的机会是真的少了很多。家里有常在下厨的朋友，真的是可以考虑。
大概我目前有用到的情境和体验就是这3大类，大家如果有想到也可以补充哦。另外，华硕的产品嘛，该做的认证也都有，像是他们有去做蔬菜和手部常见细菌的实验，去确认真的有杀菌效果，所以也有拿到农委会的99%杀菌认证，也有 SGS 的活氧E3认证，还顺便拿了2023的 CES 家电产品创新奖。好，听起来好像是不错啦，那要怎么装呢？可以看到它的盒装其实给了超多配件。好，我知道，不用担心。你先看我，其实只有3个步骤。第一，把电插上机器，我相信大家应该都没问题啦。第二，把止逆阀和管子插上机器，好，我相信大家也没问题。第三，把水龙头的起波器拔掉，接着把华硕的接头转上去，完成。好，没了，就这样。接下来就是根据你的强迫症指数，看你要把它粘在哪里。它后面已经有附了背胶，可以直接粘在墙上。想要拿下来就是往上推，机器就会跟背板分离就下来了。另外还有这2条多出来的管线和电源线嘛，很丑。华硕也想到了，直接把它们捆在机器上就好了。然后这个盖子盖起来，干干净净，利利落落。然后它有随附这些整线的贴片和魔鬼毡，你可以像图片上这样把管线整整齐齐的收好。所以我才说，根据你的强迫症指数来决定你要怎么收就好了。硬要说的话，如果要自己准备东西，可能可以准备这种止泻带，稍微缠一下接缝处就可以降低溢水的机会。但其实它已经有止水垫片了，所以锁紧就还好啦。话说回来，刚才不是有超多零件吗？对，这些转接头主要是为了符合各种尺寸和类型的水龙头。但台湾家庭常用来来去去主流的规格大概就那几种，内牙外牙不同口径，就算没有就是稍微转接一下而已，盒子里都有，我就不展开来聊了。对，实际上就是插电、接管子、装上华硕的起波器，没了。如果你想要看安装，华硕有做一支详细的安装影片，可以去看看。但实际上就是我说的3步骤而已，安装蛮容易的。然后 OW100 活氧杀菌机的原理很简单，首先机器会把氧气转成臭氧，然后透过这条管子把臭氧溶进水中，结束。从头到尾不用接水路什么的。然后我不是说他拿到了 CES 家电产品创新奖嘛，所以肯定是有一些比较科技的设计在里面的。我觉得最显性的就是设计，它简约漂亮。重点来了，你把水龙头打开的时候，它就会自动亮起背光。我觉得这很棒，有3个优点。第一，好看，应该不用我多说吧。第二，直觉，你可以知道它有在运作。第三，我觉得这个是最重要的，就是我进厨房洗手的时候，不用再去开灯了，指示灯直接当成小灯用。然后它旁边还有一个按钮，可以切换3段的臭氧浓度，因为臭氧水它是有一个味道的，我个人觉得很像是竹炭味或是一种淡淡的消毒水味道，所以你可以根据你能接受的程度去调整。但其实像我洗完手，把手擦干后，味道几乎就散掉了，对，倒是还好。然后如果是拿来拖地什么的，选最浓就 OK。你也可以把它切到灯没亮，就是关掉了。然后这个按钮可以调整浓度嘛，第1段建议拿来洗手，第2段可以拿来洗水果、洗蔬菜，第3段拿来擦地板、洗鱼。然后臭氧是会自己还原成氧气的，所以不会有污染或残留，不用担心。并且华硕这台是透过水压启动臭氧模组的，也就是你开水的时候，水龙头前端会有水压变化，管子的另一端就会侦测到你开水龙头。你看，我开水，灯就亮，臭氧水也就出来了。所以不用担心可能放厨房太潮湿，会有过往正负极电子式通电方案受到潮湿影响，结果造成臭氧外泄问题。它这台是用水压感测的，所以不用担心。不过相对了，如果你们家的水压很小，那可能会有无法启动的问题。华硕有给一个数据是进水压要 0.5 公斤，你可以去测看看每分钟有没有4公升的出水量。这个量对一般家庭来说应该是轻轻松松啦，有的话就 OK。好啦，体验大概就是这样。节目也来到了尾声，帮大家总结一下。我觉得 PureGo OW100 我自己有感的3个地方是：第一，安装简单，应该大部分的家庭把起波器拔掉后就可以直接装了。如果你家里根本没有起波器，其实也可以去五金行购买万用转接头。不过这种状况应该是比较少啦。台湾大部分家庭的水电大多相对保守，会选主流规格。第二，就是跟清洁有关的，我几乎都用活氧水了，像是洗手、洗锅碗瓢盆、洗水果、洗鱼虾、扫地机器人、洗地机，全部都用活氧水了。只要原本有异味的地方，用活氧水的效果都很明显，用完异味就少了非常多了。并且有在下厨的家庭是真的蛮适合的。我之后厨房就会装了嘛，还在考虑卫浴要不要装，因为前阵子看到 PC Home 好像有特价4990，原价是6990啊，有点香。
最后，我还是蛮期待华硕可以继续出这种产品。不知道为什么科技厂设计出这种居家设备，整体考量还是相对周到，并且更亲民的感觉。而弟们总是会试图去解决这种产品想要进入一般家庭最难的那一部分，毕竟他们没有包袱，可以想得更多，做得更多。加上某种程度，科技厂做家电也是一种降维打击啦。如果我要说期待的话，感觉 PureGo 系列未来可以再更 IoT 一些，或许有更多情境，智慧功能也可以一起考虑进来。好啦，本期节目就先到这里，我是栗子，我们下期影片再见喽。如果喜欢本期的节目，不要忘记订阅邦尼，并且打开小铃铛，及时收到我们最新的评测通知。当然，你也可以在 Facebook 邦尼 AI 小助理、Instagram 以及 Line@ 找到我们。如果还有其他问题，别忘了底下留言。那我们就下期影片再见喽。